哎呀，滚！差一点，不是故意的。给你说，不是故意的。知道你勤快，那爸爸不是故意的吗？下次注意了。知道了，注意，别吼了。哎，这孩子呀，逮住芭比不放是不是？张小蛋，啊，天天都不会学好，一天不说你，你又把地上撕成那个，把那扫把给我弄过来，擦扫地啊，有点犟子。你的扫把在那儿吗？弄过来。你往哪儿去？没人管你，你还往哪儿跑？